29日凌晨，何炅、李维嘉、杜海涛分别在微博上发文为好友吴昕庆生。何炅写道：我家那闺女生日快乐，坚持你的活法，但也请更多给生活一点新的可能，要幸福呀。李维嘉发文称：大闺女欣欣生日快乐，祝新的一年不好的全都散去，所有的美好都停留在你身上，歌祝你自在随心幸福。海涛发文称：大傻子欣姐生日快乐，有你在旁边我就想干啥就干啥，啥都不怕。分享一张我觉得欣姐最美的照片，十年前的欣姐，那会儿你还不那么爱泡脚，也没有吃那么多保健药，我觉得那玩意儿可以少吃，不如吃点肉，好好的，都好好的。更多精彩请下载中国蓝 TV。